好，来，同学们再接着来谈到40页，这个叫做反光工具，我们可以选择工具 ，Ctrl A， 然后 Delete， 把刚刚的东西先消掉。那反光工具在形状工具组中的最后一个，那这个东西你要2次。然后第一次的拖曳会有第一个反光源，第二个拖曳就代表了它的方向跟距离。那当你完成了一个反光的东西之后，你可以在选择它的情况下，回头去点这反光工具2下点点，那你就可以看到它的选项，它的 dialog， 它的对话方块。那在这个地方你可以重新去改变它的一个外观。那所以你可以利用这个地方它的放射线的数量啦等等啦，这些都可以去做。那最后就可以按确定，这样它就定案了。那定案了之后，它基本上是一大堆的物件组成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在图层中，然后去看到它。那目前这个东西叫反光，但是你把它选起来，那选起来之后，你可以用 Shift Ctrl B， 然后就是把它展开，把 Shift Ctrl 就是物件，你可以用展开的方式它就会变成一大堆的物件，然后这时候按确定，那确定了之后，它就会变成一个群组。那这个群组中就是它的每一个细节，那这些细节、这些物件，第二个物件叫做群组，所以要用群组选取工具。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这些东西把它拉开，这样它就可以分开。好，那这就是一个反光工具产出的东西。那你说，这个东西又不是非常美丽，这样，各位，这个东西不是这样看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这个背景它是黑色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今天给它一个造型矩形，然后这个矩形，然后把它贴过去，然后这个矩形，然后我们让这个矩形是变成黑色的背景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图层的面板中把这个图层拉到反光的后面，它在完全的背后都是黑色的情况下，其实它是还不错看的。OK， 这就是反光工具。